张雨绮老公袁巴元在被曝欠债数亿，私人飞机、房产皆未租赁。来源：网易娱乐。微博截图11月8日，据姬小妖微博称，继张雨绮老公被赌场追债曝光，袁巴元否认又被网友扒出欠债官司败诉后，袁巴元前员工有报猛料，袁巴元欠款数亿，私人飞机、房产皆租赁，名下没有任何财产。张雨绮老公袁巴元在被曝欠债数亿，私人飞机、房产皆未租赁。来源：网易娱乐。微博截图11月8日，据姬小妖微博称，继张雨绮老公被赌场追债曝光，袁巴元否认又被网友扒出欠债官司败诉后，袁巴元前员工有报猛料，袁巴元欠款数亿，私人飞机、房产皆租赁，名下没有任何财产。